嘿嘿，我们又在机场啦。上次欧洲蜜月旅行的时候呢，我全程都是使用1635 GN2代那颗镜头进行拍摄。那这一次出国旅行呢，我一样会跟大家分享介绍一颗镜头，它就是我用了2个F4手最万用的一颗镜头，它就是2470 GN2代的镜头。好了，那我们这次准备要出国去哪个地方呢？北海道。太羞耻了，所以不敢讲太大声。嘿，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北海道了。哦，这什么老套的开场方式？好，我们刚刚就是已经出了机场嘛，拿了行李出了机场，然后来到这个什么站 ？JR 千岁驿站的附近嘛。对。刚刚也check in完了，现在准备去吃一点东西，吃这个虾子海老的荞麦面。初次日本自驾之旅 ，OK。哦，好冷啊！我现在来到代广这附近的一个石胜的景点，这里叫做石胜并木道啊，给大家看一下，长这个样子。你看后面这些一坨一坨的，这个都是白化并木。那2470 GN2代这个镜头呢，它的镜头参数我就不多做介绍了，但是这边呢，我还是会先简单介绍一下这个镜头上面到底有哪些按钮呢？那我就直接看小抄啦。它的镜头上呢有手动自动切换的开关，有2颗自定义的按钮，但是这2颗按钮呢是只能设定一个功能的哦，只是方便你就是直拍横拍的时候可以比较好去按到这按钮，以及光圈环，还有让光圈环有段无段的一个切换的开关，然后再来是一个 Smooth and Tight 的开关，以及它是82口径的，还有一个是锁定光圈，让光圈不会被你去调整到的一个锁定开关这样。那近期 Sony 的镜头上面配置都差不多就是这些啦。那其中 Smooth and Tight 按钮是2470 GN2代这颗镜头独有的一个功能。这个按钮呢，我自己也蛮喜欢的。例如拍照的时候呢，我就可以把它切到 Smooth 按钮，然后我在拍照的时候可以很快速的去伸缩我的镜头，去变焦我的镜头。然后如果是拍影片的时候呢，我就可以切换到 Tight 的模式。那我在 Zoom in、Zoom out 的时候呢，就可以有一种类似 DV 的那种感觉。然后或者是我放到背包里面呢，我也会切换到 Tight 模式。这样子镜头在背包里面呢，就也比较不容易自己去在那边伸缩这样子。我们现在已经回到饭店了，然后我就先来讲讲我拿到这颗2470 GN2代的镜头的第一个感受吧。那因为我在买2470 GN2代之前呢，我用的是腾龙那颗2870 f2.8 的镜头，我用的是1代镜啊。然后我刚换来2470 GN2代的时候，我就觉得，它比腾龙287那一颗还要再重一点，然后体积也比较大一点。所以刚上手的时候，我第一个感受是觉得还蛮重的，就是变重了啦。但是它其实跟它的 GN1代的镜头比呢，它是减轻很多。只是那个镜头我没有用过，所以我就没有办法分享说这2颗镜头差异到底在哪里。那虽然它比287那颗镜头呢还要重，体积也比较大，但是我觉得它装在 A74 上面呢，它那个重量分布是还蛮平均的，所以拿在手上呢，其实不会有那种头重脚轻的感觉，所以你拿起来我觉得还算蛮舒服的。我其实这样长时间拍摄，我也不会觉得说手腕不舒服还是怎样的，就是以旅游来说，就是这样子整天拍摄下来，用这颗镜头并不会觉得手特别酸还是什么的之类的感觉。那我自己 A74 在使用上呢，我习惯会装上兔笼，或者是装一个底板，会让我在握的时候呢，小指头有地方可以放，我握的感觉也会比较好。那配重方面呢，可能也是因为这样会感觉比较平均一点。那虽然它的体积呢比287，我刚刚讲错了，是2875不是2870。那虽然它的体积比腾龙2875那颗镜头呢还要再重一点、大一点，但是它的画质确实是比那颗镜头还要好很多的。就是你拍摄回来后呢，实际自己去修图或者是实际去剪辑，你是真的可以感受到它画质上的差异的。那再就是2470 GN2代这颗镜头，它比2875那颗多了一个我个人认为很重要的一个东西，那就是自动与手动的切换开关。有那个开关呢，我的机身上面就不用再额外多设定一个快捷键，去把它设定成自动手动对焦的切换开关，我就可以直接在镜头上直接做切换就好，不用占用机身上面的一个按钮这样子。然后其中让我最有感的呢，就是它多了24毫米这个焦段，有这个24mm 焦段，真的是差太多了。就是它呢会让我有一种豁然开朗、全新的感受、全新的视野的那种感觉。用28你会觉得很像在手机拍摄那种感觉，但多了24你会觉得整个画面开阔了起来，全新的感受，真的会让你有一种
大平台的感觉哦。好，那我们等一下也准备要吃饭了，我们明天再继续介绍这颗镜头吧。今天就是在这边好好的泡汤、吃饭、放松，明天见。现在等毛老大去买东西的空档呢，他去这边药妆买东西，我就再来说说2470G2代这个焦段的部分。前面也有讲到呢，跟腾龙2875那个镜头比起来，我觉得最大的差别就是它有24的焦段。那在长焦段呢，它们两者之间的焦段是分别是70跟75，这两者我觉得在拍摄上并没有太大的差别，两者之间的差距没有那么明显。但是在广角端的24和28之间，它们之间的差异就会蛮明显的哦，因为这已经是拍得到和拍不到的差别了。如果吃饭的时候，如果你们两个坐在面对面的位置，你用24的焦段，你就可以很轻易的拍到对面的朋友啊、家人啊，然后拍到他们吃饭样子。如果你用28焦段拍摄的话呢，画面就会占得比较大、比较紧凑、比较局促一点，会拍起来不是那么好拍。看这样拍到人就拍不到食物，拍到食物就拍不到人。哦，你好，等我一下哦，你在那边等我，不然我好尴尬哦。所以呢，你使用24焦段呢，就会比较游刃有余一点。然后或是你在 vlog 的时候呢，24焦段也可以让你手持去自拍，然后还拍到你自己的样子。如果你用28的话呢，你手持自拍真的很直，你拍起来脸就会很大，就不是很好用。而且24焦段呢，你在拍摄风景的时候呢，你也可以带入更多的景色，这样拍起来风景也会更好看一点。所以呢，有24焦段呢，就是我会购买2470G2代这颗镜头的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呢。太羞耻了，我再换个地方讲好了。好，那我们现在在吃甜点，这边人比较少，我也比较方便去继续来分享2470G2代这个镜头。那2470G2代这个镜头呢，它的焦段就是24到70嘛。2470的就是一个最经典的一个焦段范围，每个厂牌它都会有一个2470这个焦段的镜头，因为它就是一个最泛用的镜头，就是不管你是旅行啊还是工作啊，你都可以使用这颗镜头。使用2470这个焦段，让你远中近景的都可以靠这支镜头一镜打到底都没有问题。而当你如果掌握了远中近景的画面呢，其实你的拍摄就已经完成了80%了。那剩下的20%呢，就可以再自由的去做创作，看你是要用广角，还是用长焦，还是用特殊的镜头，比如说运动相机啊之类的，你就可以更自由的去创作。先掌握80%的画面，你就可以更自由的去创作这样。那当然呢，让你使用2470这颗镜头，也不是让你站着，然后靠着转镜头来做拍摄就可以了。像我都 OK， 道士老师就有说过，你要有意识的去注意你使用的是什么焦段，比如说24、35或者50或者70，在你在拍摄上面呢才会更容易的进步。像这个镜头它就有标示24、35、50、70这几个比较经典的焦段数字在镜头的上面。那你在拍摄的时候呢，就是注意一下镜头上面的数字，看你是转到哪个焦段。你只要多留心去注意你使用的是什么样的焦段，你拍久了，你就会更了解说焦段对于画面会有产生什么样的影响。然后你在看别人照片的时候呢，你能够更敏锐的去察觉到对方使用的是什么焦段，这样你在拍摄上呢才会更容易的进步。而在动态影像的部分呢，透过不同的焦段拍摄出来的画面，或是透过不同角度拍摄出来的画面呢，这个角度指的是超过30度角以上的差异才叫做不同角度。这些素材组合出来的画面呢，才叫做符合镜头丰富度。像旅游的时候啊，其实我们很多时候都没办法频繁去换镜头，因为旅伴可能会生气。那靠着2470G2代这颗镜头呢，的确就可以让你在拍摄上能够更容易一点，你基本上就可以完成了80%以上的画面了。那刚刚那个超过30度角的观念呢，那是我在国外的 YouTube 上看到的。那我觉得这个观念很实用，就是分享给大家。要超过30度角以上的差异的才叫做不同的画面，还有不同的焦段，这才叫做不同的画面。明天紧接着我也会再找机会跟大家示范一下不同焦段拍摄出来的画面到底有什么差别。就明天见，敢讲话吧。嗨，雪好大。我们现在已经在小樽了，现在雪超大的，看雪花纷飞。然后接下来就实际跟大家分享一下我2470G2代这个镜头呢，我每个焦段的实际使用是怎么使用。那我这几天呢，其实我也拍了不少素材，那我也都大概是依照这种标准去做拍摄的。像24mm的毫米，我可能就会先做一个全景拍摄，去让大家看到说，哦，这个是什么地方，然后或者人在这个环境中大概占的比例是什么样子。你要左右横移的拍摄环境，或者是定卡拍摄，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反正这个焦段呢，主要就是以景色全景为主，交代环境用的一个焦段。然后我也有用这个焦段呢去
就是转过来自拍。然后我现在使用的是手持拍摄，然后我们刚刚去吃后面这间叫做什么嘞？纯平洋食。只是要注意这个画面呢，可能还是会稍微有点局促。如果真的比较常自拍的话，可能还是比较推荐1635GM 那颗镜头。24焦段要自拍呢，就是堪用可以用，但是太长这样子拍不是很好用，因为手要伸得很直才可以。那介绍完环境之后呢，我就会转到35mm 的焦段去拍摄人在这环境中到底在做些什么事情。那这画面呈现上呢，就会有种人物和画面相辅相成的感觉。就是人和景的比例，我觉得是一半一半，我们就可以拍一点人物和环境互动的那个景色、那个画面。像我就会拍一下毛老大在玩雪啊，或者跟树互动样子，就是拍他在这环境中会做些什么动作，这样也会让观众呢会更有身临其境的感觉。然后这个焦段呢，也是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焦段。那拍完人物和景色之间的互动呢，我就会转到50mm 的焦段去做更进一步的特写。那这个50mm 的焦段呢，它在特写上面呢，可以更专注在人物或景色，它在某个局部的特色，例如人物在做什么啦，然后有什么肢体动作，或者有什么局部的表情，都可以用这个焦段去做特写。然后如果你要拍摄建筑啊，或是要拍摄一些比较对称的物体呢，你用50mm 焦段也会比较适合。50mm 它的焦段就可以让画面看起来更工整、更舒服的感觉。这也是人物和景色会变形最小的一个焦段，不会像广角让人物变形啊，也不会像长焦段压缩了人物的五官啊，或是物体之间的距离。最后的部分呢，就是 70mm 这个焦段。那这个焦段呢，比起50mm 的焦段会更加的特写，它的压缩感也会比较强烈一点，所以我们就可以特写人物的手指啊、眼神啊、动作啦、衣服的细节等等啊。那如果是景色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特写一些树叶啊、窗户啊、地上的雪啊，或者是竞拍啊等等，善用它的压缩感，就可以让你的画面更加的独特。毕竟是人眼平常看不到的画面，就会更加的吸睛。你看这样一颗镜头就可以让你拍到这么多种丰富的画面，这样你在后置剪辑的时候就可以多了很多选择去做搭配，那你剪出来的影片就会更扎实、更丰富，也就会更好看哦。星野度假村到了。那我们现在吃的这间拉面呢，它叫做竹威。那这东西看起来真的很好吃，拉面超赞，吃起来不会很甜。最经典的是它的饺子，这饺子必吃，超酥超脆，就合起来。那我现在边吃边跟大家分享，2470GM 2代这个镜头呢，还很厉害的特色。那我现在吃东西就会想要拍食物，那这颗镜头在24毫米的最近对焦距离是0.21公尺，然后它在70mm 的焦段呢，它的最短对焦距离是0.3公尺。而且它在70mm 焦段呢，它拥有最大的翻发概率0.32倍哦，这代表什么呢？这代表你就可以使用24毫米的焦段，先去拍一个全景，拍一下你对面的人在做什么，在吃什么，就简单介绍一下你吃的东西。接着你就可以切到35或50mm 焦段去拍一个更近一点的近距离拍摄，然后最后你再利用70mm 的焦段去拍摄一个微距的画面。你只要让食物啊用微距拍摄，像肉啊、煎饺这种拍摄起来，其实就特别好吃。那如果你不知道食物要怎么拍的话呢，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听到一个很有用的技巧。那就是你对焦对在你最想吃的那个东西上面，像我就是会对焦在肉的上面，这样看起来就会很美，很想吃了，对吧？好，那这几天分享的技巧呢，大家都有记起来了吗？我这边再来分享一个 bonus 的小技巧，那就是善用相机的 crop 功能。像 Sony 全画幅相机呢，它都有一个 crop 功能，那它的用途呢，就是只用到 APS-C 感光元件大小的画幅，然后那你的焦距呢，就可以再增长这样子。像2470GM 2代这个镜头，你就可以再多了85跟105这两个焦段，就 crop 之后，你就可以多了85跟105这两个焦段。那像我呢，就是会在机身上面呢，把那颗圆圆的按键设定成它的快捷键。这样在我有需要的时候呢，我就可以按一下快捷键，就可以变成 crop 的模式。多了85跟105焦段有什么好处呢？有点喘。85焦段就是人像很常有一个拍摄焦段，使用技巧跟70焦段会差不多，但是85的它的压缩感会更好，然后拍出来的人呢，就是那个画面就
就会更独特，更不像平常人眼看到的画面，所以看起来就更美。85之所以会是人像焦段一个很好的、很经典的一个焦段，原因就在这里，它就可以让你的人物再更靠近一点，再更凸显一点，就会有一种人物跳出来的感觉。但缺点的就是呢，如果你只用85在拍照，那你都会不知道你到底去了哪些地方玩，因为背景可能都会比较糊一点。那另外105的焦段呢，就是在营造一种更强的压缩感，也能够有一种望远偷窥啊、远远观察的那种效果。然后像我，如果你在两边都有树的地方，然后这样子拍照呢，它压缩感也会很强，那画面也会很美。或者是两边有建筑，那个画面压缩感都会很好看。那我在这焦段，我可能就把焦段上那个抬棺切到 tight 的抬棺，然后从远远的方向，然后慢慢的 zoom in 去拍摄老婆在干嘛，她在远处的地方在做什么，这样就很有早期那种用 DV 在拍摄的那种感觉。我觉得那个氛围感还蛮棒的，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但也必须说一下，就是 crop 之后的画素呢，可能就会变得比较少一点。像 A7 是3300万画素，那你 crop 后可能就剩2600还是2300万画素，我有点忘了。那我觉得不管是照片还是影片 ，crop 之后拍出来的画面，我觉得都还是很够用的。至少以我们现在以手机、以电视来看，都看起来的感觉都还是不错。只要你不拿去放到电影荧幕上看的话呢，我觉得画面这个画素都是够用的了。就对我自己来讲 ，crop 之后牺牲一点画质，但换来更多的焦段、更好的压缩感，我自己是觉得 crop 后来拍摄是很值得的。冲啊！好刺激啊！你要先中奖了！好，那讲了那么多2470圈2代这个镜头的优点，也是应该要来讲讲看它有什么缺点。但老实说，还真是想不出来有什么缺点呢。硬要讲的话，就是前面有讲到的，它会比腾龙的2875那颗镜头呢，它的体积还要略大，重量还要略重一点。所以如果你会在意体积跟重量的人呢，这部分你可能就要考虑一下。再来就是2470这个焦段呢，虽然说它是最万用、最万能的一个焦段，但反过来说呢，它其实也就是一个最中规中矩的焦段。例如，它不像广角有那种变形拉伸的那种震撼感，也少了长焦段的那种独特的压缩感。这部分呢，就会让人用起来有点无聊一点，可以说是比较没有特色的一个镜头了，就是会让你觉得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亮点这样子。它就是主打一个万用万能啊。那另外呢，就是还有很多人讲到的外变焦这个部分。那老实说，内变焦或者是外变焦对我来讲，我是不太在意啦。但是毕竟有人会在意，所以我这部分还是提一下。那在我这2年实际的使用中呢，这颗镜头是没有很明显的出现路程的情况啦。但也必须坦白，它在伸缩镜头的时候呢，它在那个镜头伸缩的凹槽处呢，是真的会比较容易卡灰尘。这部分呢，可能就是需要时常去做清理，才会比较保险一点。那最后一个缺点呢，就是当你直上 GM 等级的镜头呢，如果你还是拍不好，你就没有办法去找借口说，我就是镜头不够好，我就是镜头太烂了，所以我才会拍不好。我就没有办法再这样找借口来推脱自己拍不好的事实了。但我也是一直在讲说，其实器材呢，能直上的话就还是直上，这样你才不会在创作的过程中呢，一直心心念念着器材，一直想着是不是自己的器材不够好，所以才导致自己拍不好。那你这样其实就是一直在分心啊。如果你能够直上器材，你就更能够专心的专注在你的创作上面，你才能够创作出更好看的作品。那明天我就要回国了，等到明天到机场之后呢，我再来跟大家分享我对这颗镜头呢有什么样的结论吧。明天见。
好，那我现在已经在机场，我已经入关了，然后等一下就是20分钟后准备要搭飞机。然后我现在就来讲讲247Gen 2代这个镜头呢，我的使用的一些结论。那这颗镜头呢，我已经购买2年了，所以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跟大家说，这颗247Gen 2代镜头真的是我最常挂在机身上面的一颗镜头。如果出去的时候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景，我都是先挂上这颗270Gen 2代镜头再说。去到现场就可以再依据现场的状况，然后去决定你要使用广角还是长焦去做拍摄。270的焦段可以掌握大部分80%的画面，尤其它的重量和大小都还算是适中的，所以是我会愿意带出每个重量和体积。那虽然它的焦段是比较偏向中规中矩的，有点无聊，但是也因为它的中规中矩，所以代表它能投能打，大部分场景它都能够适用。你只要带出门，它这颗镜头就可以稳住你至少80%的画面。对我来说呢，247Gen 2代这个镜头呢，它就像我身边耿直又老实的朋友。他可能不是最幽默风趣的，也可能不是最有特色的朋友，但有他在身边，就是会提供你满满的安全感，是跟他相处就会觉得很放松的一个朋友。所以说呢，如果只能让我选一颗镜头留下来，那我优先首选一定是这颗2470 Gen 2代的镜头。总之呢，2470 Gen 2代镜头是我认为每个人都值得拥有的一颗镜头。它可以帮你处理大部分的景色，帮你处理大部分的场景，不论是工作或是旅游，你都可以用上它。然后它本身也没有什么太大的缺点，有它在身边，你就等于是安心了一半。所以呢，就像我标题所说的，它就是一颗最万能又最万用，让你能够安心使用的一颗镜头。好啦，那本期内容呢，我就拍到这边结束了。哇塞，我这颗247Gen 2代镜头居然拍了整整8天的旅游时间才拍完了，还请大家看在我努力上给我一些支持和鼓励。如果可以给我订阅、按赞、分享的话，那肯定是万分感谢啦。好啦，那最后呢，就感谢你们影片观看到这边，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Honestly, I might catch a flight tonight, just in time to pick you up and see the sunrise. Days with you are my getaway, peace of mind on a rainy day. You know how to show up right on time, never late. You're everything I want, don't play. You're everything I need, don't change the way you feel. And baby, I'ma keep it real.